yana namjien drupje gi be phusum chobe gyulya tene be nginjung tende be ta kadar o ngebren jo samba jom do mase be ta dewe anji e kharshoe semge gi ji semba ji gores semje gi ji masina ji masin bi ji phajin jo la sobe nyamle de ba shi nyamle ge de lana me ba yang ta ba sobe chenju gi enda tumu me bi gyulo me jo wa ma na phusum sobe gyulo me jo wa ta de ji cha de gores de ji ju san di ju zen la de ne ene da kharshoe Simgi gitsi simba jikwa de kecha mushira res. Ta tea, tene, dozi shuamenro. That is goa. Tene, yusane, ta tenda vichi ginjung samba shu tabaji ebe yene, gewat, kaje, tabe gule, tabji kebe gulan ru mares. Tene, yu, te karesana, ginjuni, nirala yores. Nyerante dine yusane ta zoba sangi gi khomba be thoba thamje ki be khomba shi thoba che ba le ya nyebar do dine lam gi zo nam sum te na ne ya chanju gi sem de ge go re chanju gi sem ren bu che de me be yin na ngun shi de zun ju la so ba chi zem ye be yin na ti ba shi bu che de chu ma re da ga nan xin gi Nyeran jajong ba dida tamji, tunyi ngusundu do bala soba, da kanda tunyi ngusundu do sigur, do ma do sigur, da kanda kanyi nimine, da kanda beji karchwe, be chunyi ki denpa tongne be, kowale, nyangil debe, kowale ta, kumsung kowale tawe gidi nimine, nyeran jajong ba, sirgi rivu do buta, chi yueba yina ya, dene sangye gama res, lam tila dene sangye gama res, da tunyi ngusundu do ba jibu sangye gama res, Tekan Gunzen Hanke Sama Gavaresana, Chanju Gisam ever the Jibu Lemberes. Chanju Gisam de Yabayina, Tene, Karsue, Tangi Kondo, Juju Lissuman Singi. That Mindun Gruata. Ten Danas, Divinian Bachava, the Gawa Honor on the Pavala Sova. That the Jagibe Karsue, Sumbata Tana Singi, the Nebe Nyaran Tams, Rigigigo, and Sigi Nebata. Tene Kansa Digi, Gawa, Be Tana. Charotable, Chata, whatable, charotable, a bit, Sanji, Sanji, Jibu Jimba Tunjaga, Tibashimu Gurun Guada, Tene, Nabatanji give a Gurun Gua, then the Sumare. Tene in Dusane, Sendi Yabe, Kasata Tanjana, Chuji Gawa Tanjagiga, Rangibe, Sedan Jawa Goma. Chanju Sambanam Tanjigi, Rangibunda Jawa Goma, Yenso. Tene in Dusane. Ti junzen dene ta penyun chenpo shubji yueba chigitang daga nan shingi ta tiba shimbyo namla shub mo shub cheji la changgya ma gya sayade changmalo chanju ki simgen di yueme la ra lebe yinzang sangge ki gomba top dewebe khansa ji yueba yinna ngebarato chanju ki simla lo jongge ba di ke chenpo res ta tenyang dene simge be tsui de ta tangi gondo be sumba nan shingi karchuri ta Karsuda, Koa Toma Mebane, Dene, Maranzu, Dene, Be Kubji Zemu Kunsam Laya, Dene, Be Gawa Malam, Lu Malam, Chawa Yamanis, Kubji Zemu Gakunsam Jimado Mebe in there, Telebe, Lu Chang Mebe, Chilang Yaris, Tila Lu Tang Chang Mebe, Lentin Jelaya, Dene, Karsuji, Pada, Mada, Nenda, Zasheda. That the Jagi Beijin Jabat Hoba Mambuji Ares. Chazan Tigun Zella Dene, and that Kajuji, Simjan Hamji, Pamar Muguba Jiga Meva, Taka Zashigi, Jabba Meva, Jiga Meva, that the Chadi. Tender Viji, Pama, Simjan Tedat Hamji Gang, Dene, Koran Sugiji, Kajue, Deve Gudi, Kajue, Dune Gudi, Deve Gudi, but true. Ane dewe gyudi dunghe gyudi ba chui she karsure samjor kolo du che ba tsamre ma do shen chi karsure rang lu longje de luso longje de che ba tamje
랑지 부담니 분남기 체도 바 뢰동 제제 에네 딘제기 가르쇼에다 지 마게남 다다 탐에기 코어 참고여바대야 다 조디 딜레마스 랑지 분남니 분남 초종 제거바 딜레마스 드네 송도와 다 간다야 딘제기 딘베 가르쇼 탐에비 마게 심제 탐제 지 동해기 널루 어다 드다 탐제 가수에 라베 삼로 당시 드네 전주셔도 심게가 왜 말해 덴제 뉴사다 델라야 당보 다디 배윤이 당기 휴사래 다 당동이 안 가지 휴비나 구조 집엔도 나는 가수도 사나 전주 심게 소는 거 가디 델라 수제나 남게 함네 근간데 데네 제외 차원 요스 전주 있음 깨버 좀기 배윤 전주 있음 깨버 좀기 배윤 대비 고란을 배 숙러버지 야나 델라 숙더러버지 예비나 나는 지금 남게기 캄 군가마 텔레기한테 체체와르지 데데지레소 덴다나신기 주버 전주기 선계비 배민디 아니 주주난 테네 손에 니로 밤에 주게 손은 유미치아버도 맞 난관년 바라던 중 소아 아 다다나신기 주주난 칼라심게 담바르진데 깨버 대고라 차스 칼라 녀버체게 데저 대변 중내 달라차 깨부수 치에 송바는 신 다데기디 배민으로 되게디레 다 전에 지금 승계사야도 그네지레스 주비나 승계가 모두 그네지레스 주비입니다. 오늘 단 눈번인 등이 승계버지 그네지리아도 샤고유버래 눈번이에서도 가라서 오라서나 니지왕이 신주 뒤니인 두바 전에 장전 뒤니인 두바 제제 니어디 심지어 탐지 상기기 사람 외에 되는 능이 왜 상기하는 데버 다 든든지 인류산에 심지어 탐지 다 동해를 태우는 데버 든 든든히 누버 찍여버지 다가는 지 뒤에도 능이 상기하는 데버 누버 찍여버지 제장 다 신전 뒤에 누버 다만전 뒤에 누버 니던 데버 든지래서 다 된다면 이제 심지어 무시 대하는 님도 채워 뒤쪽에 당신 냠질을 대네 대내의 가수에 심계고래스 대내 로면 받는 게 유대명아 뉴나 대내 로장의 심계를 채고래스 다들이 그 가수에다 람상람상 다답에 지 람상람상 지 대내 대 남주인의 공부를 디스 맞잖아 람상람상 지 까만 가시지나나 갈아가부 인도 안다는 신기 심계주라 개보더비 심계주다 Nyambata vi sim gezu da, zivuta vi sim gezu la soba, ta dhendri ji mambo ji sunduwa. Ta dhana xin sim gene kya, kyeba tsam ki mikyo ba, sim je ki labja ta. Tiyan dhani be mizhu ki labja, labar du dhani juksim ki, jukwa chanchu ki sim gyeba yin, jukbe domba la, manyan bir sunwa, da tham zhe li be, 계시무심 자리가 아래 드네 인주산에다 지단을 주시다 전제 인주 다 대대 지세 마게 공리야 아니 다 겸주동 봐 가장 겸주동 봐 제로 지세 얘들 가시 영리도 세상 지 겸주동 봐 지디 겸주 교수 선생님 개념의 동바로 진행하나 저기 면로 선바로 진행 전선 제자 다 되라 오 가래 드린 남시 장세도다 라바고 장합장주 다 되라 담보 겸주도 렘버리지 체도 다 차숨 세고 차숨 등기 세차 디디 고추 규제 다 드린 인류산에 다 델라베 겸주도 마 레아데베 시케 야오시라데 델라 구조숨나 겸주와 지범에버 토버린 규 숨바나시 에너지 겸주를 배우치 무시하여 비체 에너 조제다 신디비 에너 숨바나시 지당기 남버 상계벌이야
shu ma shu, namba sangke ba yin ma yin sa de, kunjo sun, kunjo sun, kyab sun ro manjo, manjo, kyab sun ro wada manjo wi, manjo wi dene, ane shi jo go ba yin bare, ten ambe ji lame chung du, kyab sun zin be be, jidang ke kyam tru sa de, ko ji yi ki kyam tru cheba tsam, kyam tru chaga yeb chang, ta yin be ne, kyam tru domba len sa de, ko kyam tru de be tamje sun, tamja di, kunjo sun, 别讲那孙子，别他们家的，哎，这其实错也不多，没当我，可怜些啊，不，这是怎么着？这里印度啥呢？他拉美冲突，江浙东北两百人呢，我说的参与的，电车的两百人上，国外去不是这样的？这里印度人上，你就算在那，他别江浙东北两百多百，他，这这，加上些江浙东北这罗几十年的那，还是用的多，加上，这个，那边开始，没嘛？ 嘛，两用的，加上俺的建筑姐姐，但到那去商业啥的，俺就去，咱们这边不商业的，确实啊的，咱们这，这呢，建筑啥的，咱们这边超的，这呢，建筑啥呢，别呢，那啥时候去拿了银币呢？提了呀，俺那边没办法，没当，俺那没有这些，送过吧，那些，俺那他别咱们这边来呀，俺那，搞出来这个。 군조숨부터창고에 Tene gindu si du san ta lam ju be chore ane ji che che ki chobo te ta sha shu yu kere tene gindu san ta kandar ya o ya ta tene ki be kyam ju don ba lembar de ba ti su ki ane be kar shu ba de ta bimu zu ala ta mo ta bimu zu ta yi ki zu shan an jiri yu kere ta tene temo jane di in je dun ze bra shu lobin 公司是大名，说是名老名，名名名名名名。团队内说的，其实错也不多。个人那么一瞧，三个了，结束球，留下他车哇。那么一瞧，缺了，结束球，错那么一瞧，跟丢了，结束球，大，团队内说的，其实错也不多。 教授这边，今年度，说不定给，送多少？嗯，说不定，公司是，大名，席记哇，团队内送的，其实，错也不多，个人那么一，错，三个了，结束球，多少档？拆哇，那么一，错。 Chola, Gives Joe, Chonamji, Cho, Gindula, Gives Joe, Da, Tundinesuni, Chisi, Soyabado, Gibson Zibi, Ginendo, Sovengi, Sundo, Sir. What are they? Robin, Gonzo, Sir, Dami. 谁给我？团队内说的，其实错也不多。个人能力，错，三个了，九十九，留下的这话，南京，错，缺了，九十九，错南京，错，跟对了，九十九，大，团队内说的，其实错也不多，九十九遍，给年多。 旁边给送多少？但是呢，俺特别呢，现在为告诉，俺那经常做历史书上写，俺那边江浙东北边特别没办法，但今年吧，江苏人这边今年个东北，但别今年的来，俺别那去，但今年，但今年忙过完了，他看到江浙东北特别没办法，现在这个是今年咱们的忙过些的，全部都江浙东北特别没办法，现在俺那历史就送了啊，特别呢。
다 되네 겸주 넘버 톱네 다 지당 겸주 제발 삼실라 바지 랍자 유기 말해 니는 겸주 넘버 체제 켈린 제발 인상 되려야베 켈린 디 마냥바 탐자 디 미냥베 체도 다 지 개갱기 왜 되려야베 지 튕갱기 랍실 랍야다 개갱기 랍실 개갱 뭐야 튕갱 주야디 개심 차대기 버림들 재산 아니 군주 겸주 넘버 톱네 다 가벨 랍셔순 르벨 랍셔순 쳐둥기 랍셔순 숨만단신 다 가벨 랍셔순부터 가래사나 상계에 랍셔순에 직진벨 하나 랍셔순 좋아 최에 랍셔순에 심진에 차와보 되네 긴주에 랍셔순에 저 디베 차와도 민조바 다 대안이베 다 되네 르벨 랍셔순 사데 상계에 랍셔순에 상계기 구대 베나지 상계기 구대 치중을 맞아요. 상황을 해야 안에 배지 차주에도 굴듯이야. 되는 최근에 교수선에 상기기 최기 때 숭럽 인주 측지 마도 매비 있네. 대래 배지 굴듯이야. 긴뒤에 교수선에 배다 이제 긴뒤에 배 납사 다 되게 될 긴뒤에 납사. 가수회지 탕샴단 대바서만 남스 긴두기 그 무미기 옌젠젠 바 참말로래야 네베 가수 그바체고 하드네 이마다 다드네 쳇윈기 랍자 숨사야들아 아니 뒤데 뒤수베 군조를 쳐바샤 다가나신 쇼베 건다 지 겸조샤 다가나신기 기부 탐발레데네베 지 지 쳇게베 냠렌샤 쳇라 롭존샤 쳇라 냠렌샤 다가나신 겸조 랍자티조 어드레르지미라 쳇윈기 랍자 숨 다라이마자 제자 고 겸조 돈바 슈이차나 겸조 랍자 르고레 제자 네게디 랍자티조 아니다 고 수수 토나시지 아버지지 아니 겸조 랍자 카라카리 임바디 하고 제제 아니 제 겸조 랍자 르고레 랍네 랍고야데 계심입니다 长养善法功德，供养僧宝，功德殊胜难量。慈悯众生，常施烟供、药供。各位菩萨，阿弥陀佛。人都有身体，有身体就会生病，所以每个人都希望健康长寿。所以生命天使台提出来，大家多放生、多吃素，更重要的。我们去护持全世界在修行的出家人，特别在贫穷偏远的地区。那佛所说，这个是长寿无病更好的方法。进一步呢，我们也做药师烟供啊，布施药给那些可怜的孤魂野鬼，也可以让我们长寿无病。所以愿大家除了多运动、吃素放生、多供养出家人医药、多做药师烟供，帮助那些孤魂野鬼。愿大家都健康，阿弥陀佛。中华护生协会与您一起关心生命，慈爱众生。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生命电视花莲中心举办礼拜慈悲三昧水忏，限时供、点灯、护生、药供及甘露施施法会，恭请常住法师领众。日期1月28号星期日上午8点半，地点花莲中心，地址花莲市建国路160号，晚上7点半于花莲市左昌公墓烟供、药供。联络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法会备有消灾超荐牌位供大众填写。
生命电视台北中心举办八观斋戒、恭送药师经、普门品、点灯、护生、药供暨甘露施食法会，恭请湛立法师主法。日期1月29号星期一上午8点半，地点台北中心，地址台北市松江路26巷5号，联络电话02-2522-4049，02-2522-4049。法会备有消灾超荐牌位供大众填写，欢迎大德带素食贡品上供下施。捷运南京松江站3号出口右转直走约500公尺即可到达。세상아주대리내소도시되는양좀아니뒤켜버렸지에계속가면뭐굳이당부뒤숨켜봐부담내롱어구역화에뒤상부들이지금토하래야라마계신당부긴둔뒤봐다다하나시지텐텐기세계포모이제좀내가보계획똑다르뒤주상부들이지금갑리야아주처음에나대삼로민자하시당아니야지죄라민자하시기네아니도어지매주시기미나아니지지는리부민자하시퇴시브로봐마도뒤균남균남시제제아베베지금담배주여다롤라편지상견주바쇼사지롤라편지를상모를내가상모롤라편지롤라펜지등의오마시랑고즈미든롤라펜지스디야디야보레도마디도보레민도와롤라펜지디에네지담베디장네지가르디냄베빼려야장고이준즈카리나서서로챙기제마노스타인두사네베든롤라펜지시오네롤라펜지세두사네롤라펜지사든롤라펜바사든레나붙지마르바심지지기대한주발량끝이망부야좋아이내양아주카네베롤라펜지교야카네롤라펜지교야들레나브로와이내양라레나롤라펜비자와치기요대마제디카네경야롤라펜지랍디라레네메베인사아니카네유야라레나메베데라아니롤라펜지아드네주사네땅아주상번로베롤라펜지경야제네아니칸에지심지어탐지대화던내외교단대마를교지사로다수명인지유력여와쇼사로아드제지바스대대비는남산지콩네코베난도아지인지메르시바르용고메르송사로시용니다예후마지제마를자제디아니미지도아드네아르디냠네지아부공전심지어동전아니지무지푸른예요거다대고와아디사드는용거다수면이지순전통제대화동에무지내네무지푸주고맞다대고를딱수면이지길게도八片猪肉其实老公买着大汗些，这大部分人都要买了吧？那因为你那现在呢，确实你们多的，别着急。老公买着，大汗的汗些，他的肉就，准备准备就什么呀？牛蛙汤，俺那这吃完没得吃别的，天天频道用过的上上了，就俺那整个都。
护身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是人生，成就生命。生命电视与您一同拥抱生命，迎向未来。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上师
智慧证明了，福缘最长喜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世世常行菩萨。现在要麻烦义工菩萨把前面的水，大家手上各拿一瓶水，我们用水来做各种功德。那现在我们今天也很有福报，两位我们噶玛嘎举大宝法王坐下的两位堪布喇嘛，我请他们替我们往生排位。修超度仪轨好不好啊？我们也努力，然后呢大家一起努力，既然要超度我们就尽力一点。释迦牟尼佛很喜欢用水来讲说佛法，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水放久了就不见了，蒸发了，空性。但是水也可以变成云，变成雨，变成雪，变成冰，原来一切都可以变化的，水没有永恒存在的。所以水最容易了解变化无常空性的道理，而且最便宜的，人也不会执着。所以水也可以变成慈悲心，大悲咒水，只要你加入慈悲心来念，水也可以变。那至少每个人先拿一瓶水放在手上，不要打开啊，因为等一下我教各位怎么做。就像各位看到佛前，一般人很怕火，但是火可以变成灯，功德。这个火点在佛前，可以烧掉我们自私的心、嗔恨的心。所以如果你懂得用火，火可以消除不好的心态，火可以变成智慧，火可以变成光明，让他们脱离无明轮回往生净土。所以佛教要我们利用世间的一切，但是你懂了佛法，火也好，水也好，花也好，食物也好，就像各位今天的身体功德太大了，今天你的身体守八关斋戒，不但消除自己业障，也可以利益整个世界啊！因为你的身体，所以早上我讲了，你今天身体淋到雨踏到沙，天上的神都把你那个水跟沙供起来，那些恶鬼道碰到你的身体乃至你身体流下来的水，它都可以超度，因为你的身体守八关斋戒。所以懂了佛法，一切都会改变。在佛陀的时代，有一个七十几岁不认识字的老人来出家，
他出家以后，他看到年轻的法师都在研究佛法、打坐、讨论佛法，结果他什么都不懂，他就很自卑，天天哭。然后后来他就想要还俗了，也没人留他，他想说那我就回家吧，继续做乞丐。然后佛陀有神通啊，知道这个老人家要回家了，佛陀就说：哎，老人家，你怎么不出家了？然后他就跪下来哭啊，佛陀，我很惭愧，我不认识字，我是个乞丐，人家年轻人这么努力修行，我什么都不会，我很惭愧，我看我住在这边吃饭很丢脸。那佛陀说：你不要这样想，你看他们努力那边打坐读书，那你就用水啊，给他们烧热水，冬天给他们洗澡。他们没水喝，那你就倒一点水给他们喝，这样你将来一定有成就。那老人家说：是吗？佛陀说：你相信我吗？我相信啊，我才出家。那你这样做吧。哇，这个老人家很快乐，他终于找到工作了，所以他每天就烧热水给人家洗澡，给人家喝，还是倒水给很多修行者在闭关，他变得很快乐。后来几年以后，他不是没有生病，就往生了。结果他往生以后，很多出家人就很怀念他。哇，不施水的老和尚死了，现在没水喝了，没人帮我们烧热水了，大家就很怀念他。然后呢，过了几年，他们就佛陀啊，你有神通，这个老人家去哪里投胎了？佛陀说，等他往生满七年，我再告诉你们。结果七年过去了，有一天佛陀就带着大众去托钵，到了一户非常有钱的人家。这个人家前面有大水池，哇，里面好漂亮啊！结果佛陀就来了。全部僧团站在外面，突然一个小朋友跑出来，啊，师父，师父。然后大家说，佛陀他怎么叫你师父？你们不是在问我那个煮水的老和尚吗？就是他了，他来投胎。哇，他一来投胎，全家都变成甘露水。结果他跪在那边，小孩子，师父，师父，我要出家，我出家。他爸爸就跑出来，哎，这是我的独生子啊，我的财产都要给他的。然后佛陀就说：你看吗，他上辈子只有不施水，现在生在独生子，哦，很有钱，他一生下来全家都变水变甘露，所以他爸爸给他取个名字叫甘露甘露。他现在要出家，结果他爸爸一听，啊，哦，原来我儿子是你，我求来的，哦，那他是一位老和尚，好好，我答应他出家。结果这小朋友出家七天就证阿罗汉，叫甘露阿罗汉。那佛陀就说：你看，修行没有高低了，用水布施也可以成阿罗汉。这辈子没读书没关系啦，下辈子再来啊。啊，人可以轮回的，只要他不造恶业，这就是甘露阿罗汉的故事。如果你喜欢你生生世世皮肤都漂亮漂亮的，做男人比女人还漂亮的皮肤，那佛陀的堂弟难陀就是这样。那为什么呢？因为他不施水给出家人洗澡，这样而已。他有一次皮肤不好烂，然后他就问修行人，修行人说：那你只要不施水给出家人，他就赶快找水，然后呢建洗澡的地方，希望师父都在那边洗，然后他把洗剩下的水还泼在自己脸上身体上，啊，所以那一世他皮肤就好了，生生世世出身高贵，做佛陀的弟弟，准备接王位，后来还出家，啊，就叫美男子难陀的故事。所以我想各位用水供养三宝，用水布施给可怜的孤魂野鬼动物，那就产生很大的功德。还有一个故事各位应该听过，有一位大活佛，我们出家人规定每天都要布施水，有大活佛用一个黄金做的，哦，念开咽喉做甘露水。那有一天大活佛正在念念念念，然后鬼跑出来了，大活佛有神通看得见，那个鬼说：上师快一点快一点快一点，我要到另外一个上师那边去，你赶快。
那这位大活佛说，奇怪，我这个黄金杯做的水怎么鬼要跑掉了？然后他就去问，你要去哪里？我要去那个卡拉贡千，卡拉贡千拉玛那边也在布施水。结果大活佛也有神通，他就跑去看，哇，所有的鬼都跪在那边等卡拉贡千要做水的布施。他不是拿黄金的，他拿一个壳子，一个他们叫核桃壳，然后装一点水，然后在那边念开咽喉。不过这个卡拉贡千在念的时候掉眼泪，因为他想，哎呦，那个鬼很苦啊，可怜啊，190万年没水喝啊，嘴巴喷火，他就边哭边滴啊。因为这样那些恶鬼道很喜欢一喝就超度，一喝就超度。所以这个有钱的大活佛才知道，原来黄金的或是什么容器都没关系，重点是悲心啊。后来这个卡拉贡千快死了，跟他徒弟说，我真想下地狱啊，哇，恶鬼道那么苦，地狱真苦啊，啊，我本来要去极乐世界，但是我觉得我这样不好意思，那个鬼更可怜。结果他很想下地狱，结果他死了以后，还没死之前，然后他徒弟说，师父你真的要下地狱？他说，现在没办法了，阿弥陀佛来找我了，我要先去极乐世界再去吧。就是因为他的慈悲心，而且呢上品上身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亲自把他带到上品上身，然后呢他将来就有福报，有那个功德，下地狱都不会怎么样。所以他因为布施水，所以他就写了这个慈悲施水记，各位的第二个，等一下我们解释一下。所以各位请看第一页的中间，慈悲施水记。那我们要布施水，那你要变成观世音菩萨，凡是你要帮助众生，不管人啊、鬼啊、动物啊，那你就观想自己变成观音菩萨，这个很重要。因为观音菩萨不是一尊，观音菩萨是所有佛菩萨慈悲心合起来的形象，哦，所以慈悲的力量。所以你要观想自己圣者观世音，然后你流出去的水不是一般的水，是从你的佛性、智慧、空性流出来的根本智啊，首降本智甘露流，哦，从智慧流出来的甘露，然后恶鬼饥渴诸苦灭，然后你布施水洒水的时候，那些恶鬼道被火烧啊、饥饿啊、痛苦啊，通通消灭了，他马上证得空性，愿即极境。这个极境是佛教里面讲的涅槃极境，他证得空性，因为这个水消除了他的烦恼恶业，他就得到了极乐世界一样的空性，愿即极境，具福乐，而且得到各种幸福快乐升天。Om Mani Padme Hum 舍，那这个 Om Mani Padme Hum 就是六个字，不管你是我今天这样布施天道、人道、阿修罗道、地狱鬼道、畜生道，他们的烦恼恶业通通没有了，通通往生极乐世界。舍，然后你要经常这样念。它底下还有翻成印尼文啊，非常好。如果各位愿意慈悲去请一尊观音菩萨滴水的，那现在有电的，然后你就给它摆在你家门口花园外面，一直滴这个水，然后你看到它你就念一遍这个寄语。那印尼有做很多佛陀的滴水的啊，观音滴水的，但是你不要说那个是艺术品，那个很慈悲，因为他一直滴一直滴，然后那些恶鬼道啊、众生啊都可以来喝水，喝完水他们就超度啊，那24小时都在布施，很好。所以来，我们大家把水拿起来啊，先不用打开，因为我们这个水等各位要回去了哦，每一条路就滴一点水，滴到你家门口，整个雅加达就变啊，一起念啊！自己圣者观世音，自己圣者观世音，首降本智甘露流，首降本智甘露流，恶鬼饥渴诸苦灭，恶鬼饥渴诸苦灭，愿即极境具福乐，
愿极极净居苦乐。Om Mani Padme Hum Sa。Om Mani Padme Hum Sa。好，希望大家背起来，下回参加法会会背的坐前面。什么叫给他？慈悲嘛，经常做，因为水对我们来讲太便宜了。但是各位你要知道，一瓶水还没有布施哦，就光供养佛、回向给恶鬼道，一瓶水超度84000个恶鬼升天。一瓶水供养佛、回向给海鲜水产，雅加达地区一年之内的海鲜水产超度。所以还没有布施，你只要供养回向给他们，所以水可以做很多功德。所以水可以把脏的东西洗掉，水也代表来源很好，就是发财。所以做公司很喜欢在外面摆一盆水或做个水池，代表发财，这都是佛经说的。所以各位多供水很容易洗干净，就消业障，多供水很容易发财。然后呢，第三个咒各位都会念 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你不要觉得那么容易。如果有一个人身体被火在烧，然后呢烧很久了又不会死，甚至嘴巴都已经吐火了，你给他念这个咒，第一滴水，他100多万年 的所有的火吐火通通没有了，然后他还可以喝水，可以吃东西了。特别那些咽口鬼很可怜的，嘴巴一直吐火，身体一直冒火，然后你给他念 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第一两滴水他的火通通没有，他可以吃东西。那你生生世世不会被火烧，不会被刀砍，一定升天往生净土，而且一辈子不缺钱，不缺吃的穿的，就开咽喉咒的十个功德。好，各位你把瓶盖打开，我们要念这个开咽喉，各位滴两滴水。但是我希望各位你天天都要做，你不能说今天你是救火队的，整个雅加达裔就你一个救火队的，结果隔壁在火灾，哦，跟我没关系，那你就不慈悲了。你学了这个法，你每天碰到水就滴一下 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他们就没有火了，他们就可以吃东西了。好，来大家慢慢念，然后滴滴水来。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Ye Do Ye。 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Ye Do Ye。 Om Bobo Didi Chedo Li Dan Ta Ye Do Ye。 哦，我看到各位现在像圣母玛利亚一样，心脏是红的，因为你有悲心，你就会放光。Om Bobo Didi， 然后你手指头会越来越漂亮。心美啊，外表就美啊。然后慈悲施水记我们再念一遍，现在打开啦。那等一下念 Om Mani Padme Hum Sa， 你要滴出去啊。来，一起再念一遍。自己圣者观世音，手将本质甘露流，恶鬼饥渴诸苦灭，愿极极净具福乐。 Om Mani Padme Hum Sa。然后印尼文再念一遍。再来甘露水真言各位都会，甘露水真言也叫什么妙色陀罗尼，妙就是很漂亮啊，因为那些恶鬼道被火烧，个个都火炭干干的，他喝了这个甘露水，他皮肤就变婴儿，很漂亮很漂亮。所以你经常念这个妙色陀罗尼啊，哇，以后你生下来生生世世都外表很漂亮，皮肤很美啊，而且你生下来就会香香的，因为妙色陀罗那个咒那个水变很香，所以你生下来外表也香啊，皮肤也香，就是念这个甘露水，而且你具足16种功德。那我们念甘露水要滴7滴水，为什么要7滴呢？天道、人道、阿修罗啊，再来呢，畜生道、鬼道、地狱道，那 后面也要滴一滴，就是你的冤亲债主。啊，你要滴一滴，那所以总共要滴7滴，上三下三后一，安尼记的呗。啊，用右手滴哦，右手的倒数第二支，然后这样滴水。那为什么叫甘露水呢？天上的神天天吃甘露，
所以他永远不会老，永远不会生病，永远不用洗澡。那如果你给地狱道、恶鬼道喝到这个甘露，他也变成外表像天人，不会生病啊，然后他就直接升天了，或者极乐世界。所以这个咒很重要，只要用水就可以。好，我们开始念，然后七滴水哦，啊，不是光七，而是天道、人道、阿修罗，你都想很清楚，祖先、冤亲债主都得到啊。但是要记得，念的时候不是你哦，你要变观世音菩萨，他看到你才会高兴啊。你不要说我是美女，啊，男鬼就执着你，接下来就拜啊，很好色。所以你要我变成观音菩萨，中性的，我对你们布施啊。好，来，南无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智他，唵娑罗娑罗，本来娑罗本来娑罗萨婆诃。南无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智他，唵娑罗娑罗，本来娑罗本来娑罗萨婆诃。南无娑罗波耶，达那耶多耶，达智他，唵娑罗娑罗，本来娑罗本来娑罗萨婆诃。太慈悲了，你这个手经常这样做，谁跟你握到手，哇，他太有福报了啊！因为你会把慈悲的力量给他，帮助他。你的眼睛多看佛经，你看到对方，对方觉得很舒服，开智慧。你的眼睛又看可怜的众生，帮助他，你眼睛看到他病就好一半。所以各位要用你的心，然后把你所有都变成慈悲，就叫观音菩萨耳根圆通法门。观音菩萨的眼睛、耳朵、嘴巴都互相慈悲的啊，听到观音菩萨，看到观音菩萨，你就会不但自己快乐，又给别人快乐。那如果你家里常吵架，或是隔壁常吵架，或是你看到电视上那些政府又要吵架，那你一定要这个水加一点糖或蜂蜜，然后念的时候撒出去，甜嘛，那以后你就不会被骂，他们也不容易吵架，不会骂人。所以你老公很喜欢骂人，你跟他讲没用，你讲他骂你更大声。所以你要给他加糖水，然后就念念念回向给他，以后他就骂不出来，因为你要做功德给他啊，改变他。好，打开生命电视台，就是打开您的心，打开您的心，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把爱、慈悲、平等、清净的智慧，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打开您的菩提心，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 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海涛法师弘法行程，1月21日礼拜日上午8:30，台中五峰讲堂传授菩萨戒法会，联络电话0422389987。1月22日礼拜一上午10:30，台中泰安慈悲精舍互相开工，点灯、护身、受持香烟、药经和慈悲超度法会。联络电话0961107385。1月24日礼拜三，释迦牟尼佛圣道日发宝节，念药师琉璃光如来持斋度坐30劫。上午9点，台中五峰讲堂，欢迎大家坐阵来吃腊八粥、甲圆啊！联络电话：0422389987。
一月二十五号礼拜四，药师如来殊胜功德日，善行甲恶行成一千倍。上午八点半，中华园林国小北关斋戒，后生点灯药香甲甘露实施发挥。联络电话：控诉837-8206，控诉726-5266。一月二十六号礼拜五，行劫千佛殊胜功德日，善行甲恶行成十万倍。上午十点，云林观音讲堂年尾药师祈福法会，点万灯供万水，护身药香受持香烟甲慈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566331565。一月二十七号礼拜六，上午八点半，台南东宫国小北关斋戒，后生供万灯供万水，甲甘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621311112，0625891177，0706073377。一月二十八号礼拜日，上午十点半，高雄河村技术学院大化校区篮球场南区联合举办年尾感恩护生点万灯供万水，药香甲甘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755699111，0722211449，0722212323。一月三十号礼拜日，念行劫千佛，持斋度做一千劫。下午两点，屏东恒春调音师点万灯供万水，药香甲慈悲超度发挥。联络电话：0888995787，0755699111。一月三十一号礼拜三，念阿弥陀佛，持斋度做200劫。阿弥陀佛殊胜功德日，善行以恶行成一千万倍，决转世，善行以恶行成七千万倍。上午八点半，屏东恒春五公司北关斋戒，护身点万灯供万水，药香甲慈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888995787。二月一号礼拜四，每月丢下福德正神，我转世善行以恶行成七千万倍。下午三点到暗时七点，屏东艺术馆慈悲讲座。联络电话：0875160018。二月三号礼拜六，念观世音菩萨、地藏菩萨，持斋度做90劫。龙清巴尊者观寂日，观世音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以恶行成100万倍。上午八点半，福星高中活动中心北关斋戒，护身点万灯供万水，药香甲甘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755699111。二月四号礼拜日，上午十点半，台南摩道护生园年尾祈福感恩点万灯供万水，甲慈悲时时发挥。联络电话：0657191119，0621311112。二月六号礼拜日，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甲恶行成1亿倍。上午十点半，家己慈悲哦，点灯祈福慈悲感恩发挥，点万灯供万水，护生甲慈悲时时。联络电话：0522255888，0522165700。敬请十方大德踊跃前往参加。阿弥陀佛。